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iMyPhone。你是不是希望改变安卓手机的定位，却又不知道如何修改呢？不用担心，本期影片将教你如何修改安卓定位，轻松实现安卓虚拟定位。想从安卓设备修改定位，前提步骤都是需要启用模拟定位。所以在修改安卓定位之前，你需要对你的安卓手机允许模拟定位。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学习一下安卓允许模拟定位的具体操作步骤吧。首先，我们应该先启用开发人员选项，从安卓装置中打开设定，关于手机，软体资讯，版本号码，然后轻按七次，显示开发者模式已启用，然后返回到设定，开发人员选项，开启，并开启 USB 侦测，点击选取模拟位置应用程式。您还需要一个可以模拟定位的应用程式，并在手机上设定允许该程式模拟定位，才能真正的在安卓设备上修改位置。这些前期的准备工作都做完后，我们就可以改变安卓定位啦。在这里我要向你推荐 iMyPhone Any 2定位模拟器，这是一款可以修改定位的应用程式。很多人都会用 Any 2模拟社交媒体，如 WhatsApp、Instagram 等，或者 AI 游戏 Pokemon Go 的定位。这款软体支援 iOS 和安卓装置，可以一键的根据您的需求修改定位。多点模式可客制化移动路线和速度，并且提供历史记录和喜好地点，方便查询和使用常用的地址。视频链接我也放在视频下方了，如果大家有需要的话可以自行的下载。下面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从 iMyPhone 官网下载 Any 2到电脑上，将您的安卓手机连接至您的电脑， Any 2将自动识别您的装置的型号，点击确认，这时您的电脑上会出现选择位置模拟模式的字样，根据您想模拟定位的目的选择对应框就好了。载入后， Any 2会显示您安卓设备目前所在的地理位置。我们直接在搜索框中输入想去的位置，或者拖动地图图标，点击移动，这时候就可以看到图标瞬间的移动到你想去的地方啦。打开安卓地图或者是 Google Map 地图，此时装置上显示的 GPS 定位也将成为你刚刚使用 Any 2所设定的位置。好啦，以上就是本期影片的全部内容。如果你在使用 Any 2修改安卓定位的过程中还遇到了其他的问题，请在评论区告诉我，我会及时的为您解答。最后别忘了按赞以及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我们下期影片再见，拜拜。